这匹马会用嘴开锁，打开门就去找女朋友约会。只见他对着门锁舔了几下，用鼻子向上轻轻一拱，锁就被打开了，熟练的拨开门栓，潇洒的走了出去。旁边的马都看呆了，兄弟你是人是马？他自顾自的来到仓库吃独食，但很快就被主人发现了，再次关了回去。主人起初以为门坏了，检查后发现一切正常。为了防止他再次越狱，主人在门上加了2把锁，最终呢还是被他打开了。主人下了血本，换上了一把新锁，还给他做了丰盛的营养餐，就想让他好好待在马圈里。等主人走后，马儿又开始研究起了新锁，看着确实高级了不少。让我想一想啊，研究了半天，还真把他难住了，气得他躺在地上打滚。一番发泄之后，很快冷静下来，决定再次尝试，又是拱又是舔，很快就拨开了卡扣，大门又被打开了。他炫耀似的叫了起来，想关我是不可能的。主人想不明白，马圈里有吃有喝，他为啥每天执着于开锁呢？主人决定跟踪他，想看看他每天跑出去到底在做什么。只见他一路小跑，来到了另一座马场，一匹母马早已等候多时。原来这就是他每天约会的女朋友，两只马开心的一起吃草，他还会把嫩草留给女朋友吃，着实给主人撒了一波马粮。主人说他们之前就是一对儿，后来由于马场扩建分开了，没想到马儿对待感情这么专一，主人感动坏了，决定成全他们，让他俩待在了一起。然而下面这匹马看不下去了，他也要来撒一波马粮。这匹马的女朋友是一只黑山羊，他们在一起3年了，彼此真心相爱，这让其他马儿都羡慕不已。看着高大威猛的男友，小羊眼神里满是崇拜，马儿对小羊也是宠爱有加，吃饭会把自己最爱的胡萝卜留给小羊吃，如果有陌生人靠近，马儿会把小羊护在身后，不允许任何人伤害它。他们每天形影不离，马儿去哪里，羊就跟到哪里。如果没有小羊的陪伴，马儿训练时就会发脾气，一点都不配合。主人只能把小羊带到马儿身边，听到小羊的叫声，马儿瞬间安静下来，开心的配合训练。马儿在下面游泳，小羊就在上面紧紧跟着，还一直咩咩的叫着加油。由于女友的支持，马儿在比赛中超常发挥，轻轻松松就跑了第1名。他们相识于3年前的一天，只因为在羊群中多看了小羊一眼，再也没能忘掉她的容颜，从此就开始孤单思念。主人没办法，就把小羊送到了他的身边，日久生情，小羊也爱上了这个高富帅。和大多数小情侣一样，他们也是会吵架的。小羊只是偷偷溜出去吃了几口草，马儿就生气了，双方谁都不理谁。马儿面壁思过后，觉得自己管得太严了，主动低头认错。他们很快就和好如初。为了维持夫妻感情，他俩还准备明年要个孩子。跨物种的爱恋不仅仅是他们，下面这对也不一般。这只兔子爱上了一只狗，见面之前先要刷刷牙、捋顺胡子，梳妆完毕，开开心心去见自己的女神。一见面就要先来个深吻，看狗狗有点敷衍，兔子还会继续上前索吻，紧紧地依偎在狗子身边。狗狗走到哪，它就会跟到哪。兔子请狗狗吃绿色大餐，狗狗想了想，觉得拒绝不太好，翻找了半天都没有找到自己喜欢吃的草，只能敷衍地吃了几口。他们从天亮一直玩到天黑，即使下雨也不能阻挡他们约会，连睡觉都要在一起。兔子伸了个懒腰，就钻进了狗狗的被窝。狗窝比较小，为了不占用空间，等狗狗睡着后，兔子会主动来到外面睡觉。主人都觉得不可思议，说狗看到兔子一般都会咬，但他俩却相爱了，这种情况真的没见过。这天邻居家的狗狗路过这里，狗狗目不转睛地盯着看，兔子吃醋了，不停地打滚想要吸引注意力，但狗狗完全没在意，直接跑过去和狗子们玩了起来。兔子伤透了心，背过身去不忍直视，为什么好好的狗子说变心就变心？等狗狗们散去后，他突然想起了兔子，老公跑哪去了？狗狗心急如焚，循着气味四处寻找，找了半天，终于在一个犄角旮旯里发现了兔子。狗子主动认错，轻轻抚摸了一下兔子，他们再次和好，又开心的玩耍在了一起。为了维持夫妻感情，他俩呢也准备明年要个孩子。这座老房子会出汗，粘稠的神秘液体不停地从天花板滴下来，流得满地都是。最近每个月都会流一次。大妈们看到却异常兴奋，像疯了一样蹲在地上，用长长的东西蘸着粘稠液体，吃得一脸享受，有的还趴在地上舔食。他们还会把液体收集起来，说这液体能包治百病。大叔喝了一口却一脸嫌弃，神秘液体越流越多，甚至连屋外也开始流。现在主要的流淌线路有3条，屋内2条，屋外1条。那这到底是什么东西？节目组找来专家用热像仪测量，屋顶的温度竟然高达43度，这就很反常了。接着来到屋顶一探究竟，可以看到有些液体都凝固了，屋顶的木板都被浸透了。看来问题并没有那么简单。专家把手伸到里面去抠到了一坨湿哒哒黏糊糊的东西，吓得他赶紧爬了下来。仔细一看，这不就是蜂巢吗？里面都是满满的蜂蜜，那为啥没有看到蜜蜂呢？蜜蜂去哪里了？专家说蜜蜂应该是去找新家了。由于最近大妈们在屋里上课，环境非常嘈杂，久而久之，蜂群不能安稳工作，最后不得已弃巢了。大妈们听到这个消息都很伤感，
这么好吃的蜂蜜以后吃不到可咋办？刚解决完房子的问题，下面这家餐厅又发生了新的问题。深夜的餐厅里，14号桌的电铃一直响个不停，但14号桌并没有客人，而且桌子上也没有电铃。电铃半年前坏掉后就被店主丢了。诡异的现象已经持续了1年，最近还变得越来越离谱，从一天响1次变成了一天响无数次，甚至白天也会响铃。据店主回忆，半年前有个人经常来他家吃饭，就一直坐在14号桌。有一次和朋友发生了冲突，铃铛也是那次坏掉的，一直没有安装新的。从那次起，那人就没再来过。听说是出了车祸，也是从那时起，14号铃就开始一直响，连顾客都觉得不可思议。店主现在听了铃声就会起鸡皮疙瘩，难不成真的被什么东西缠上了？节目组找来电铃厂家售后，售后先检查了其他桌的电铃，都可以正常工作。售后说铃声系统没有任何问题，店主还是怕又找来了电器方面的专家，把设备拆开，发现电路完整，没有断线的情况。专家研究了半天，也没有看出什么问题，但专家说出了一种假设：如果附近有使用同款电铃的商家，恰巧频率一样的话，别人家按响14号铃，可能会导致他家电铃也会跟着响。为了证实这个猜测，节目组走访了附近所有商家，终于找到了一个使用相同设备的商家，但这家并没有人按14号桌的电铃，他家还是响起了14号的铃声。没办法了，节目组又咨询了无线电方面的专家，专家说附近有几个大型的广播站，有可能是广播站干扰到了信号，但这也仅仅只是猜测。如果广播站有影响的话，这条街的店铺都应该出现这种现象才对啊，为什么偏偏只有他家受到了影响？诡异的铃声还在继续，直到最后专家也没能解开谜团。这边还没解决，下面这家餐厅又发生了怪事。来这家餐厅吃饭要先吃一颗速效救心丸，不然很可能会被吓死，因为餐厅经常毫无征兆地发出爆炸声。刚刚还安静的餐厅突然就传来了爆炸声，吓得大妈赶紧又吃了一颗救心丸。店主说每天都会爆炸好几次，已经持续了4个月，一直找不到原因。节目组架起摄像机想要一探究竟，凌晨3点又传来了爆炸声，甚至还产生了火花，难道是短路引起的？专家看到录像后分析，如果是短路的话，那整个餐厅都会停电，很明显不是。既然爆炸产生了火花，那一定会有烧焦的地方。一番检查下来呢，并没有发现烧焦的痕迹。工作人员不放弃，反复观看录像，发现火花是在排风扇附近产生的，把摄像机放到内部拍摄，终于拍到了火花产生的整个过程，推测就是排风扇的问题。来到屋外就发现有一条电线已经没有绝缘皮了，刚准备用电笔测量是否有电，突然就产生了电火花。看着烧焦的电线，专家终于解释了一切，说当空气中湿度比较大时，2个断开的电线之间就会产生电火花，声音经过通风管道放大，听起来就好像爆炸一样。随后给断开的电线包上胶带，餐厅终于恢复了正常。好了，我是月贝，关注我，每天一个迷惑行为大赏。大叔疯狂地用铁锤敲自己，一天要敲1万次，边敲还边笑，甚至脑袋也要敲，即使在店外都能听到敲打的声音。节目组惊呆了，这是一把货真价实的铁锤，难道不疼吗？大叔轻蔑一笑，说我都做了5年了，还说正是铁锤救了他的命，这又是为啥呢？他也不解释啊，反而变本加厉，疯狂地敲打肚子，都敲出了8块腹肌，胸口再来上几下，胳肢窝也不能少，说这是自己独特的按摩方式啊！不仅如此，说锤子疗法还能帮助减肥。工作人员尝试了一下，差点敲骨折。大叔最后在脸上敲了几下后，终于说出了这样做的真正原因。原来啊，当年他得了很严重的颈椎病，有天痛到无法忍受，偶然拿起铁锤敲打颈椎，没想到颈椎一下他就不疼了，从此就走上了敲打自己的道路。但当他脱掉上衣，脊椎都被他敲得通红，长了厚厚的老茧。他真的健康吗？节目组带他来医院，大叔还在医生面前展示了锤子疗法，医生看得一愣一愣的。一番检查下来，医生说他的颈椎问题仍然存在，建议大叔立即停止锤子疗法，不然很有可能得关节炎。听了医生的话，大叔回家就把铁锤换成了按摩仪。和大叔有相同爱好的还有下面这个男人，他在零下20度的气温下疯狂的用铁锤敲肚子，1分钟要敲80次，肚子都敲红了。他却说自己在锻炼身体，还让工作人员往他肚子上敲，敲完肚子又打了一套太极拳。完事后拿出一瓶白醋，倒了满满一杯，一饮而尽。这种迷惑行为真的是奇怪啊！回家后拿出冰冻的苹果，直接用手指劈开吃，还说手切的好吃，我信你个鬼啊！有区别吗？更奇葩的是，他是个专业的钢琴老师，弹了一手好钢琴，还给节目组展示了一段，看着完全就是2个人啊！为什么会有这么奇葩的组合？这时大叔说出了自己的故事，原来他患有小儿麻痹症，从小就被朋友孤立，这让他很自卑。直到有一次自己单手劈断了一个木棍，小伙伴都惊呆了，这让他找到了自信，从此就这样开始奇葩的运动了。至于锻炼完要喝醋，他说之前经常咳嗽，喝了醋就不咳嗽了，就很神奇。但这种锻炼方式真的健康吗？节目组带他来医院，当着医生的面展示了自己的锻炼方式，医生也看呆了。一番检查过后，医生发现他的肠胃有一定程度的损伤，要立即停止这种危险行为，不然有可能会导致内出血。最后大叔也表示自己会慢慢改掉这种不好的锻炼方式。然而下面这个大叔对自己更狠，
他把10厘米长的钉子敲进了膝盖，接着用拔罐器对着伤口抽血，很快就抽出来1管血。就这种迷惑行为，他每天都要做10次，已经做了10年。他还说是为了健康，下班了抽1管，睡觉前也要抽1管。最急的人是他老婆啊，怕他抽死了，说他有一次放血过多，都站不起来了，为此还在家休养了3个月。而他自己却说，正是钉子救了他的命。哎，他到底经历了什么？再后来，他做得越来越极端，甚至往头上钉钉子，这也导致他大量脱发。他却说感觉自己年轻了20岁，还认为是放血带来的，真的奇怪。原来大叔患有严重的抑郁症，吃过很多的药。再后来呢，他认为自己体内有药物残留，认为自己的血不干净，才想着用拔罐器抽血。经过一番劝说，他同意去医院检查。医生看到都震惊了，说他的想法和方式完全是错的。不仅如此，如果钉子损伤了神经，都有可能导致瘫痪。最关键的，他根本就没有病，身体没病的话，那8成就是心理问题了。精神科医生对他进行了心理测试，医生说他把心理问题当成了身体问题，错误的通过放血来自救，还试图让这种行为合理化。在医生的建议下，他终于意识到了自己的危险行为，回家后就把拔罐器都砸碎了，生活步入了正轨。好了，我是月贝，关注我，每天一个迷惑行为大赏。